刘一鸣和张修为的离开让天海俱乐部竞争力大幅下降。据悉，王永珀和张旭日也将加盟大连一方。如此引来权健时代的主力球员已经悉数改换门庭。根据最新消息显示，昔日权健缔造者之一的李伟峰也将离开这支球队了，接任者是于根伟。当年树玉辉因为孙可才有了权健队，彼时效力于泰达的李伟峰在还有不错的比赛能力的情况下加盟权健出任高管并立，用自己的人脉为权健俱乐部引进了多名球员。上赛季左萨带队成绩不佳时候，又是李伟峰走上前台挽救了球队，不过离开的时候还是来了。一朝天子一朝臣，李伟峰深得树玉辉信任，俱乐部的很多决策也是在李伟峰的作用下做出的。2月11号下午，李伟峰在个人社交媒体更新一则消息，李伟峰回顾了三年来与刘一鸣和张修为的相识和成长，并送上了自己的祝福。而文中的一句话更是直接体现了自己的心情，一切尽在不言中。其实李伟峰的离开也算是比较体面的，毕竟之前张孝瑞的被辞退风波刚刚平定，接任者于根伟目前已经在俱乐部负责球队的主管工作了。不过目前对于天津天海而言困难重重，怕脱离队的可能很大。虽然有消息称阿兰收到了恒大提前支付的大部分工资后将会到天海报道，但是失血严重的天海能否保级都是一个问题。另外球队主帅目前来